大家好，我是愤怒的调音师，欢迎又回来有声书的后期教学。前面视频讲了很多特殊音效的做法了，今天教大家怎么做动作音效。当然，最先关注的问题肯定是去哪里找这些音效素材。其实大家去马云开的平台，随便一搜就一大堆了，也就一个早餐钱的价格就能买一套了，基本就够用了。而且楼主也准备了一套专业的音效素材哦。某宝搜索愤怒的调音师，如果还不够用，可以去某站长素材网，里面也有很多免费的音效可以直接下载。如果还不行，有些音效找不到或者感觉不对位怎么办？可以自己录啊，我们都有手机啊，有些脚步声、喝水声、关门声、扇耳光的声音都可以自己录，直接用手机自带的录音功能就能录各种乱七八糟的音效了。搞定音效素材来源，再说说音效素材的整理。整理其实很简单，把所有的音效素材先分门别类，整成一个个文件夹，然后再新建一个文件夹，作为常用的音效文件夹，把常用的音效或者用过的音效都丢到这个文件夹，并且一定要给音效文件重新改一个贴切的名字，下次用的时候就直接说名字就可以了，千万别乱糟糟的，不分类也不改名字。找一个音效要在几千个音效文件里面一个个点半天都找不到，效率太低了。讲完整理的技巧，下面讲讲怎么做音效轨。例如新建一条动作音效轨，啥插件都不用加，这些动作音效不需要做额外处理，只需要调整音量大小就可以了。所以把音效素材拖进音轨后，选中文件，然后拉中间这个正方形调整音量大小就可以了。但为什么不直接用音轨的推子来调音效的音量呢？而是单独调整每个音效的音量呢？前面说过了，一个音轨里面有多个音效素材，你直接用推子拉音量，就把所有音效的音量都改变了。所以我们要单独调每一个音效的音量。一般正常人这样子音效轨就算完了，但是像我们这样的懒人却是不行的，每一次都要一个个音效重新拉音量，也忒麻烦了。有没有效率更高的方法呢？那肯定有了，还是用第三方插件 Waves 的 Vocal Wider 音量起手，这是个自动的音量推子，就是你设定了一个目标音量后，当音轨中的音频文件音量大了，它会自动拉低音量；当音频文件音量小了，它又会自动拉大音量，让音轨输出的音量保持在同一个标准上。所以这个 Vocal Wider 用来做动作音效实在太爽了，把音效文件丢到音轨后就不用管了，它会把所有的动作音效音量都变成一样的。上面说说怎么调这个 Waves 的 Vocal Wider， 点动作音效轨的加号，添加你已经装好的第三方插件，找到 Vocal Wider， 要选择立体声的，因为我们的动作音效轨是立体声的，很多音效素材也是立体声的。然后打开面板，把 Range 上面的推子拉到顶，把下面的推子拉到底，然后把中间这个目标电频设置成负18 dB， 然后点一下这里，把推子的速度改成 Fast 快速，搞定了。对的，就是这么傻瓜。上面简单解释一下为什么调这样的参数。先看这里，这是我们刚刚设置的目标电频负18 dB， 也就是这个自动拉音量的推子会把音轨的音量都拉低到负18 dB 这个电频大小。因为这个目标电频比较小，所以现在这个 Vocal Wider 基本上只会拉低音量，不会拉高音量的，它会把各个音效的音量都拉低到负18 dB。而刚刚 Range 上下的这两个推子是音量推子可以活动的范围，所以我们把它们拉到最大就行了，让它有一个最大的活动范围。下面我们听听这个 Vocal Wider 的效果。效果是不是很明显呢？ Vocal Wider 把这些动作音效的音量都拉低到同一个水平了。后面需要调整整体音量大小时，可以用插件的这个总音量推子，或者直接动外面音轨的推子。我们用这个 Vocal Wider 的好处是，不用再一个个调整这些动作音效文件的音量大小了，都用 Vocal Wider 拉成同一个音量就行了。所以以后要做动作音效，直接把音效文件丢到这一轨就不用管了。当然，为了避免某些素材音量太小，导致 Vocal Wider 无法快速的拉大音量，所以我们这些音效素材拖进工程后，最好顺手做一下音频标准化，特别是那些波形本身特别小的素材。而且这个 Vocal Wider 推子速度虽然我们已经设计成 Fast 快速，但如果两个音量差别特别大的音效素材连续进入到 Vocal Wider， 那很可能它的推子会反应不过来的。所以我们最好多复制几条动作音效轨，那些位置比较近的音效素材就放到不同的音轨上面，这样子就可以避免推子反应不过来了。好了，现在知道 Vocal Wider 怎么使用后，你会发现我们的效率大大的提高了。虽然 Vocal Wider 的
的效果，比起手动精细去调每个音效的音量还是有差别的，但也还过得去。最重要的是能让我们把更多的时间放在需要动脑的地方，而不是老去调整这些音效的音量。那哪些地方需要动脑嘞？那就是找出需要加动作音效的位置啊，这需要我们用心用脑的带入到小说情节里面去。而所谓的动作音效，我个人总结归为3类：生活类、打斗类、情节类。生活类音效就是日常生活中会出现的声音，例如书中提到喝水、喝酒这类动作就属于生活类的，那我们就可以加倒酒和放杯子的音效了。说到睡觉、坐下时，就可以加床垫或者椅子的吱呀声，如此类推。当然也不能配太满，太满就喧宾夺主了，自己掌握好度就行了。这些都可以归类为生活类动作音效。除了生活类的动作音效，还有打斗类的音效，这也必不可少的。打斗类顾名思义就是打架的音效了，但必须要强调，打斗声一定要真实，就是打了多少拳就得配多少拳，不要明明说打了1拳，却配了一堆拳打脚踢的声音，完全对不上。本人是非常鄙视这样的后期的。还有枪战，用的是狙击枪，就得配狙击枪的音效，不要打狙给配上了霰弹枪的音效。情节更恶劣的是，一到打斗戏，后期的人就去某个电影里面截一段乱七八糟、乒乒乓乓的打斗声出来，完全喧宾夺主，甚至连主播讲什么都听不清。不过我就不开名字了，这样乱配的音效后期不叫低配，叫乱配。也就是这样的乱配，硬是把喜马拉雅给逼出了人声独享这样的音效功能，能把这些乱配的后期音效和背景音乐给全部去掉，只留主播的声音，直接把听众拯救于水深火热中。其实打斗戏很好配的啊，很多小说都是说半天才打1拳出1刀，这用得着乱配音效吗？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除了刚刚说的生活类和打斗类的动作音效外，还有就是情节音效，例如当故事转场的时候，或者情节出现反转、出现剧烈矛盾、人物角色情绪巨变，都可以加入类似这样的情节音效，能起到画龙点睛的作用。这也是精配的书里面能经常听到的，当然也不能太过分。我听过某本精配的书，太他妈精了，人物每一句话都给配一下情节音效，把故事情节切割成支离破碎的，起反作用了。当然，以上说到的生活类、打斗类、情节类的动作音效总结，是我个人听书自己总结瞎说的，不一定对的，只是给大家参考一下而已。好了，看到这里，你可以发现用我们这套有声书后期教程做有声书后期，基本不用动脑子的。人声有4大件参数都提前调好的人声基础音轨，连像这样的动作音效也有 Vocal Wider 帮我们统一音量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大部分的时间节省下来，放到需要动脑的地方，也就是动作音效，还有下一集的环境音效、背景音乐的选择上，配上这些音效和音乐，能让有声书变得更加丰富，更有画面感。有声书怎么说也属于艺术的范畴，凡是做艺术就得追求完美，秉着追求完美的心去做，这样子才能越做越好。但我才收人家几十块一集的后期啊，要做这么好吗？你今天收人家几十块，做出几百块的效果，明年你还会是几十块一集的选手吗？怎么也得是精配的价格了吧？这样子就能赚更多的钱，来找楼主买更好的设备。哈哈哈哈！好了，不吹了，这集就先到这里。如果还没买声卡话筒的同学，可以找楼主买哦，绝对不坑你小白，粉丝还有优惠哦。最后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声卡、话筒、耳机、音箱等等各种录音直播设备，楼主都有卖哦。买设备找愤怒的调音师。某宝搜索愤怒的调音师，对，就是这2家。楼主的京东店也已经开了哦，京东琴噪声乐器专营店已经为你准备了性价比最高、最专业的录音直播设备，谢谢支持。你说